又不是值钱的玩意儿。刚刚有一套那个护甲，我以为是象牙呢，结果是虎牙和虎爪。也不知道它这应该都是古玩意儿，然后再收集征集回来的。按理说象牙是受保护的，虎牙没道理就不是受保护的。应该只有以前的老物件才允许他这样子，他肯定不会允许他现在去杀老虎、杀大象，整这个玩意儿。这些都是已经关帽上的东西，帽子顶上那个鹦鹉。哇，这是花开，不摇啊！这是那个烧菜的。哎呀，你这是在新娘新娘衣服啊？对吧？你是走路的时候不摇啊？晃晃。哎呀，这个还挺好看的。反正别的个不用那个大小。反正你自己买回来可以，然后不用就买。是朝阳的。啊，什么时候？反正你这个，没有。你们干什么？